大家好啊！今天是第6天了，第6天，今天钓了2条还可以，一条20多斤，25斤，有一条是20斤。马上给大家看一货啊！昨天没有录到视频，6集的视频没有录到啊，一个人。嘿嘿嘿嘿嘿嘿！哎呀！可以哦，哈哈！今天早上钓了2条，还有一条20多的，这个可能30斤左右，30斤左右啊。可以，爽得很啊！哈哈哈！哎呀，太爽了这个。好，这是今天的第2条啊，这一条20左右吧，20可能差一点点，但差不了多少啊。这是今天的第2条了啊，漂亮啊！太漂亮了，哈哈哈哈！